神曾经叫过耶和华，也曾经被人称为弥赛亚，人也曾经爱戴神，叫神救主耶稣。今天神已不再是人遗忘，所认识的耶和华和耶稣，而是在末世重归的结束时代的神，满载着神的所有心情，所有心情，而且满有权柄，尊贵荣耀的兴起在地极的神自己，这就是末世向人显现的，但又隐秘在人中间的神，或灵或显住在人的中间，如烈日又如火焰，充满能力，满带着权柄，满带着权柄，无一人一物不在神的话中，在神的话中被审判，在火的焚烧之下，无一人一物不被洁净，在火的焚烧之下，无一人一物不被洁净。若是末世的救世主降临，仍叫耶稣，而且仍然生在犹太，做工在犹太，那就证明神制造了以色列人，只是救赎以色列人，与外邦无关。这样做岂不是与神所说的，与神所说的，我是创造天地万物的主，这话儿相矛盾吗？神之所以从犹太退出，而且做工在外邦，是因为神并不仅仅是以色列人的神，而是所有受造之物的神，所有受造之物的神。神之所以在末世显现外邦，是因为神不仅是耶和华以色列人的神，更是外邦中